走进便利商店就能买到友善环境的商品。当永续概念进入大众视野，越来越多消费者开始关注商品背后的环保与社会责任，不仅改变了购物习惯，也让永续成为生活中的新常态。那其实也有蛮多的报告也有指出说，就是永续已经是成为消费者他购物的一个关键指标。全家从2015年开始也陆续展开跟蛮多的社会企业还有社创组织有展开一些陆续的合作，近年来整体的销量是逐步往上的，也观察到近年来消费者在商品尤其是日用品这一块的选购比较偏好选购像是成分天然少添加或是温和的这样的一个类型的产品，让消费者可以从超商日常的消费当中去掌握到一些永续的议题。永续已成为消费者购物的重要考量，在地品牌福同源秉持环境与社会共好的理念，不仅与小农合作，还培训市场调香师，让消费者能在日常生活中支持这些实践永续精神的品牌。那福同源是一间社会企业，也是 B 型企业，我们是在台东用自然农法种植香草，然后并且在台东做加工跟萃取。那我们的商品呢，是以零添加然后天然的成分为主，消费者现在对于健康呢是越来越重视，我们使用纯天然的精油和精露。那柑橘精油呢是可以带来一个愉悦的心情，然后薰衣草精油呢可以带来舒缓跟放松。那这两款精油都非常适合现代人生活压力很大，那可以在全家便利商店随手取得，然后自我疗愈的一个很好的产品。品牌期盼透过便利商店这些容易接触的通路，将永续商品融入消费者的日常选择，共同实现永续生活。